公子想清楚了，当真不久。我当初就没找钱九要过解药，谁都没有回头路可走。这下你满意了吧？阿喜，你不要说了，送客。阿奇，阿奇，你怎么了？阿奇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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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奇。阿奇，你醒了？你之前不是好些了吗？怎么又这样了？阿奇，我一定会为你找最好的大夫，用最好的药，咱们一起把病治好。你小子，阿奇有三长两短，我跟你没完。拿水来。去去去。公子，桑小姐这病和钱九当时的描述一样，应该是荷包里的毒药毒性发作了。公子想清楚了，当真不久。我当初就没找钱九要过解药，谁都没有回头路可走。吉墨，把桑琪病重的消息尽量散布出去。既然我们找不到燕云芝，那就不好饵撒好网，让他乖乖来找我们。对不起，实在无药可医。